老子在《道德经》告诉我们，这个宇宙的万物的形成，跟它运行 的最强大的力量，支配这个力量，道是一个很强大 的力量。心智图就是一种道，四个层次嘛，就是一种道，让我们安然处世的人间道。孩子有了这个心智图法的这个习惯，你不用逼他读书，他非常的敏而好学。一个孩子既聪明又好学，肯定有成就。吴宝春完全没有条件，屏东对不对？内埔，他妈妈单亲，他爸爸很早死，他妈妈养八个孩子，他妈妈只是去凤梨园打零工。连吴宝春他的回忆，他感冒，他要去看医生，妈妈都没钱啊。吴宝春可以成功，任何人都可以成功。吴宝春靠的是什么？阅读啊，学习啊。所以他当兵的时候开始认字啊，他看电视看字幕，不会就问大专兵啊，然后开始阅读。他最喜欢读的是励志还有名人传记啊。他读到，我为什么讲到奇美，他读到许文龙的书，他非常的佩服，他就立志他要当企业家。他有成功的信念，这就是道啊。所以他在台北学面包的时候被霸凌，他有孝道啊，他都想到他现在的辛苦跟妈妈的辛苦比起来，他太渺小了。他说他妈妈不会讲大道理，但是他从他母亲的眼神告诉他自己，妈妈要传递给他的情感就是我是坚毅的，我是坚强的，这就是道啊，这就是能量。